他专治各种不服，打退无冕之王沙希拉克，力挫飞膝王子考克莱， KO 傲慢嚣张的韩国冠军金世基，击溃横扫中华武林、独孤求败的加拿大黑人拳王西蒙马库斯。他就是保持68战全胜的死神方便。中国死神方便有对抗不败战绩的泰国战神沙希拉克，他拼了。观众朋友们，看到这是武林风第7届中。擅长重拳重腿进攻的沙希拉克，在比赛开始后打得很谨慎，一直在试探。沙希拉克他曾经08年和09年都来过武林风，打过2次中泰对抗赛，他分别 KO 了中国的宋，包括谭宝玉。那么来两次都 KO 了中国选手，那么这是他的第三次来武林风的台上。那么而这个红方死神方便，他就要中方便则抓住机会运用低扫和侧踹腿杀伤沙希拉克。目前没有输赢，没有败绩、就是他俩谁先终结谁呢？你看今天晚上他俩谁终结谁，对，一个是 KO 这个两位中国的选手，也在武林风上在中国没有败绩，这个那个方便。随后沙希拉克进攻不成，反被方便抓住空档，一记侧劈腿直接打中沙希拉克头部。因为从这个技术全面来看，那个红方方便呢，他今年连续5年获得全国锦标赛的亚军，基本上也是我们国家目前一流的，现在转为就是自由搏击了，来到武林风。今天方便还是打得很，怎么说呢，游刃有余，就是很沉稳啊。赛前我们在一起聊天，他也说我们在今天比赛当中，我要以我这个腿法来控制比赛。因为这个沙拉克毕竟是用重拳 KO 过苏武和这个谭宝玉，那时候两个都认为一拳砍一击，我扑上去。面对步伐移动灵活的方便，沙希拉克的重拳发挥不出来，比赛节奏也被方便掌控着。随后方便又是连续2记侧劈腿打中沙希拉克头部，无奈的沙希拉克只能抱摔方便。此时场上的方便好像一位侠客一般，侧劈腿则成了方便手中的宝剑，只见这把剑不停地刺向沙希拉克。首回合沙希拉克就迷失在了方便的腿法中，远踢中打近摔。现在是方便在控制着比赛，他也用一种下踢是吧，打你头部，虽然对方一个沙拉克不太想利用重拳想扑上去，他一直想扑上来，但一扑上我啪一躲闪啊，他不给你避免。你看方便是吧，很聪明打的，又来一个，现在两个人都现在都没有找到空当，都没有找到对手的空当，都没有找到很好的方式，反正这样很好玩，你来我往。众所周知，方便在转战职业擂台之前是一名散打运动员，在转战职业擂台之后，方便将出色的散打技术带到了自由搏击的擂台上。方便的拿手绝活是他的摆拳， KO 韩国嚣张拳手金世基， KO 拳王马库斯等经典战役都是他的摆拳发威将对手 KO。 但是方便在擂台上常用的两个绝活却是他的侧踹腿和侧劈腿，这其中最著名的一场比赛当属方便对阵泰国拳手沙希拉克。沙希拉克对阵方便之前，他连胜2位中国拳手，职业生涯战绩为91战79胜，实力强劲。方便在登陆武林风的前2场比赛都是战胜的来自巴西的泰拳高手，这一次是他又一次与泰拳交手，也是他第一次大战泰国高手。你看，这是我们场台说，在比赛当中不允许肘击的，因为在武林风规则当中是不能用肘击，刚才他就觉得实在没办法了，因为你这躲闪，我这拳打不住你，而沙拉克是个反架子选手，前手拳在前，就右手拳在前，左手拳在后面，其实这个反架选手后手是最隐蔽的，最不好防的，因为我们长期训练当中啊，反架的人很少，长期训练当中。比赛当中啊，对的都是正价选手，猛一对这个反价选手，非常的不是太适应。
今天方便啊打得非常的巧妙，距离也控制得非常好，准确度也非常的强，每一招都能打到对方，反而对方反而很难打到方便。这就是一种对搏击这种理解啊，我的技术，哎，我控制着比赛啊，我控制比赛，同时我还得抑制住你，你站好，我抑制住你。第二回合开始后，方便连续两记侧劈腿重击，并且结合着拳法打向沙希拉克。运动员能有这么好的拳法的选手不多呀、啊，哦，就是像沙希拉克，对，跟练拳击的选手一样，他就喜欢拳击。我也没抵挡什么玩意儿，没有，我也没想，我就往上逼。就是后手的重拳，你看就等往上逼，看。沙希拉克拿手的重拳发挥不出来。在进攻中甚至犯规使用肘击而受到提醒，但是他还是没能找到解决的办法。但是越这样的越危险哦，暗藏杀机、啊、对，说不定一下就可能、就等着你要准备出重拳就啪一击射了你，就是克制你重拳的啊、真聪明，方便打得真聪明。那沙希拉克也有点着急了，老了，我的重拳怎么在方便身上使不出来了、他说这个选手怎么和我前两次打中台对方的遇到这个中国选手不一样呢？三局开。第三回合，沙希拉克越发的急躁起来，甚至在比赛中使用了一些花哨的动作，但是这并没能有效的解决进攻问题，反倒是自己的心态越来越急躁。沙希拉克这个左膝关节好像有点伤了，因为这是被那个方便一个地扫刚才踢到了他的对膝盖这个部位，表情非常的痛苦。对，啊，宋老师，你看这个就是三年前这个沙希拉克来这个中国打比赛的时候，我觉得那时候的状态啊，跟现在状态啊，我觉得完全不一样。对对对，这三年的时间有很多变化啊。这个就是他那个左腿这支撑腿已经好像有点支撑不住了，有点发软，发软了。今天啊，方面打的是聪明啊，非常的灵活，这个距离感啊，这个控制非常好。你看现在沙希拉克利用这个移动，想把比赛撑下来，因为他这个腿从他面部表情看看了，啊，这个是挺痛苦的。沙希拉克甚至再次使用了肘击的犯规动作，还对裁判产生了不满。这打起来了，因为在一场比赛当中，他这个打到这个。方便点急了，对，沙希拉克的这个脾气还是比较火爆的，像泰森一样，说不定。这个方面的高明之处，我把你火斗起来，对你激怒我，我不听你的，你不听我也不听，反正我现在占着优势吧。对，哦，这就是武林风的中国勇士，啊，非常漂亮，非常漂亮，又有一个肘击。这个沙希拉克被警告了，因为在我们比赛当中是不允许肘击的。好，比赛继续进行。哎，中国勇士方便面临的泰国的沙希拉克，这个第三局比赛，今天这个方便已经把这个沙希拉克火斗起来了。最后的十秒，武术的优势今天让方便发挥的淋漓尽致，四两拨千斤，游刃有余，发挥的非常好。一号裁判员30:28 Judge one 30-20 二号裁判员30:29 Judge two 30-29最终裁判一致判定方便拿下了这场对阵泰国重炮手的胜利。赛后沙希拉克也为自己的不冷静做出了道歉。大家觉得死神方便打得帅吗？觉得帅就把帅打在评论区吧。这里是你的阿超，咱们下一次再会，爱你哦。